Hello Hello，大家好，今天又惊现了这个诡异的角度，所以呢，我们就不难发现，我今天给大家带来的主题呢，是我自己的打字机到啦，当当当当，真的非常好看，对不对？而且它的这个名字呢，叫做 Calypso。我查了一下，据说是一个海洋之神啊，好像是一位古希腊神话中的人物。所以它整个的这个颜色呢，我觉得是一种非常高级的蓝色，而且这个蓝色的饱和度非常的高。这款打印机呢，相对于我英国朋友的那一款呢，可以说是比较偏近代的，也就是说它更年轻一些。为什么这么说呢？是因为它的功能更加丰富。比如说，在这个打印机的放纸的部分呢，它多了一个这样子的结构，所以在你把纸放进去的时候，你的纸的纸尾呢是被托举的，所以就会更加的整在一些，更加的利落一些。你看它的键盘呢，真的非常非常的好看啊，就是一个错落有致的白色键盘，而且看上去很新。那它的上面有一些其他的按钮和装置，比如说这个部分你会看到红色、黑色和白色的三个颜色的色点。这个色点是什么意思呢？是因为我这个打字机呢，它是可以打3种颜色的文字的，红色、钢印字和黑色。这个白色其实你就是没有墨条也可以去打啊，因为它会有一个打到纸里的力度，会把纸凹陷下去一部分，有点像我们打钢印之后上面呈现的那个文字的效果。我选择不同的档位呢，它会让我的打印机的这个墨条部分呢呈现不同的颜色，也就是说，这个打字锤它的落点会在黑色和红色之间做一个选择。其次呢，我们可以看到在它的左侧有一些这个另外的档位 L、M 和 H。这个 L、M、H 呢，其实我给大家几秒钟可以猜一下它是什么意思。好的，其实呢 L 代表的是 light，M 代表的是 middle， 还有 H 呢代表的是 hard。也就是说，它可以选择你打字的这个墨锤敲击的力度。那此外呢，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打字机上部的一些结构。比如说在这个位置呢，你可以看到一个1和2，这个其实是一个最基础的行间距设置。如果你设置到1之后呢，你拨动这个左侧的行间距调整锤，这个打字机的自动换行功能会换1行。而如果你把它调到2这个档位，你也是同样的波动，它就会直接跳2档。这样子的话呢，就可以实现一个机械化的行间距的调整。那么此外呢，这个部分呢是一个灵活和嵌钩的这样的一个功能。如果你把它打到了这个下档的话，当你在打印和抽动纸张的时候呢，它几乎是一个锁死跳动的状态；而到上档的时候呢，它是一个开放的状态，也就是整个呢你的这个抽动纸张的过程呢，看起来是非常的绵滑。那么这个打字机呢，它的这个品牌呢，我给大家做一个特写，它的品牌叫 SCM， 好，这个品牌名字叫做 Themis Corona。与此同时呢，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打字机内部的结构。打字机的工作原理，我在上一个视频已经给大家介绍过了。今天呢，给大家拆开看一下这个打字机的内部结构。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部分呢是这个墨锤，然后呢，在它这个墨锤的落锤方，也就是这个纸的这个陈列的位置呢，其实呢是连接了一个碳条，这个墨条。这个墨条上呢，现在我选择的是双色墨条，所以它有2个颜色。那在你打字的过程中呢，这2个转轮呢就会左右的牵扯，让这个墨呢均衡的、匀速的印到这个纸上。所以这是这款打字机的一个工作的最基本的一个原理。那具体它打字上去是什么效果呢？我给大家做一个远景和近景的分别展示。
打一个就是它的这个品牌名字吧 ，S M I T H， 然后呢 C O R O N A。好的，可以看到这个大写的这个打字机的品牌名呢就上去了，然后我们进行换行。我现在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红色，我现在把这个档位呢给它调到这个红色的部分，我们再来看看下面的打字效果又是什么样的呢？好的。好的，我们换个行，让大家看清，看到了吗？现在这个字的颜色就变成了红色，所以这款打字机它整个这个敲击的过程呢，我觉得非常的舒服，而且呢，比起我朋友的那个来说呢，它不需要非常大的力度，你就可以把它运作起来，所以呢，整体来说，我对它的评价是非常的满意，而且呢，它的价格真的比起钢笔那些物件的价格真是便宜太多。如果你能在eBay上进行购买的话呢，大概我买的这款打印机的价格也就30磅左右这样子唯一的缺点呢，就是它比较沉，所以我回国的时候可能会面临一个怎么把它带回去的一个问题。好的，打字机的部分呢，我们就给大家展示到这儿。那比如现在呢，你已经用完了打字机，现在我把它的这个打字机的外罩给它取了过来，我们把它扣上，你会听到一个非常清脆的扣击声。这个时候呢，打字机就归位啦，你就可以用这个把手携带你的打字机到任何一个工作和办公的场合来进行一个移动。好的，那么今天我打字机分享的视频就给大家介绍到这儿，我们下周再见吧，拜。